欢迎收看威力期货营，大家好，我是期货威力哥。好的，昨天的这一个美盘哈，包括像是昨天晚上的这个台指的夜盘，相对来说都是比较震荡哈，所以今天早上开盘的这一个时段哈，其实也显得稍微沉闷一些些啊，但是刚刚的这个盘势呢，多方开始做了一个强烈的一个表态了。好，来我们来看一下盘势的状况哈。来，各位你现在所看到的是这个日线格局的部分哈。那你看到这个日线哈，这个目前的这个走势哈，我这几天一直在强调，多方必须要很强势的持续表态，要不然的话呢，这个五日线哈。这个五日线跟月线的部分很有可能会怎么样？死亡交叉，好，很有可能死亡交叉。所以为了避免它死亡交叉转空，好，要扭转这个五日线呢，让它变成鸭嘴形态往上呢，去走一波的话，它一定要很强势的去做表态。目前为止，好，至少到目前录影这个时间来看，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日线的部分刚好顶到我们的这个五线谱关卡。好的一个超涨区的一个关卡附近，好，那它如果往上做突破的话啊，当然指标它还是会持续往上哦，那代表这个多方的趋势呢持续在强势当中。来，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其他的这个指标的这个画面的部分啊，来，你看到这个神龙的部分，神龙的部分呢，其实它还是呈现一个比较负斜率的部分啊，因为前一段修正的关系。那在今天的这个盘中呢？神龙指标开始出现一个金叉的一个现象哈，那最主要是这几天的一个强势，我们可以看出来多方还是试图想要扭转偏弱的一个格局哈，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威力指标的部分呢，它还是比较弱一些哈，它还没有转正，所以呢，从目前的这个格局来看呢，可以看出来。多方企图呢，想要往上呢，啊，再去做这一个格局的一个扭转，啊，因为扭转呢过高，啊，并且强势收在高点以上的话，啊，这个格局呢就很有希望呢，啊，再持续的往上再去试探一个高点。那如果它没有上去，它往下收的话，那你可能就要留意这边很有可能是一个逃命，拉高逃命，啊，那拉高逃命的话呢？你就要去留意短线呢，尤其是在夜盘的部分哈，它很有可能呢会落在这一个大家已经累了哈，睡觉的那个时段，也就是清晨的大概3点到5点这个时间，很有可能会出现什么一个大幅度的一个修正。所以啊，各位你要去留意哈，近期的一个走势，其实利空是相对来说比较多。举例来说，像这一个中美贸易谈判。哦，延期啦，啊，那再加上这个昨天的这个美国的科技股，也因为脸书大宕机的关系，所以呢，它也拖累了科技股的走势，加上美国的这个新闻的这个销售呢，其实数字也不是很好，所以造成呢，其实市场是比较偏利空的哦，可是这个指数还是持续在往上走哈，这其实市场的一个整个氛围呢，相对来说还是比较投机一些哈，所以在这个部分你要留意，第一呢，指标已经在高档，好，没有错，这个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这个指标呢，即使是这一个威力指标呢，它是一个比较偏空的力道，但是它力道呢逐渐的在稍微在做收敛。那神龙指标也有点纠结在向上做金叉的一个现象都没有错啊，但是你看到五线谱指标它已经到了一个我们合理估计的一个波动高点区啊，一个反压区，所以这里呢创高不太适合过度的去做追高，好，这边比较适合你之前呢这个往下呢回档的这一段呢，你去抢反弹一直爆到现在，你要适当的去做一些调节，好，那如果你对盘势的这一个拿捏，你没有办法像威力哥这么贴盘的话，来，你一定要呢试着用我们的这一个威力指标。好，你现在看到的这个画面呢，就是我们这个威力指标60分钟的一个策略。好，我们把过去差不多5个交易日的整个交易的画面呢列出来给大家看。好，从这个礼拜一的这个部分的交易。好，到这个目前为止看起来是到这个昨天的这一个早盘，昨天的早盘，好，目前整个看起来的一个交易呢，累计起来，
大概有将近百点这样子的一个空间。近期很多投资人都在讲盘不好做，上上下下盘整。威力哥要问各位，如果你还在比较算是主观交易的，随波逐流的，一会看这个老师用什么指标好，一会看那个老师用什么指标好，然后弄了整个礼拜下来，你都看不到有这一个正的一个收益的话，那你要试着去想看看，你的老师是不是有带着你去纪律化的操作，他用的是什么样的指标，他一个月前用的这个指标跟一个月后用的指标，它的虚幻有没有办法对起来？当然威力哥呢，在城市交易策略呢，有在做这一方面的这一个交易的，或者是有做这方面研究的，都知道城市交易策略它当然不可能只有单一策略，一样，威力老师威力哥的这个威力指标呢，它同样也不是只有单一的一个策略啊，其实它也是一个策略库啊，但是呢，我们透过策略库的方式呢，试着让它可以达到什么一个好的一个重效啊，让这个趋势啊，大趋势来的时候啊，你能够从这个行情的这个趋势变化里面去拿到你应得的利润。所以说最近虽然说这个走势啊，这一波这样反弹啊，从下杀到拉上来啊，这一波很多人会觉得说哎呦不太好做啊，有点沉闷啊啊，那其实也不尽然啊啊，其实这礼拜也是啊有一根啊蛮大的一个红棒，最主要是这一个美国的投资银行啊去发布这个买进的这个脸书这样的一个消息啊，还有这个美国的这个科技股啊，把它给拉上来。那即使呢脸书现在出现利空，你看它也没有办法说把整个科技股指数往下压，对不对啊，然后加上这个利空的这个消息呢盘踞，所以呢造成整个市场呢即使它创高之后，你看它又拉回来，然后又留下一个缺口，那边大家在那边猜疑说这个缺口会不会补会不会补啊，那行情到底会怎么走，当你在那边迟疑说行情会怎么走的时候，你看看我们的这个威力指标，我们的城市策略呢，你看看，光是这过去这个礼拜还不包括今天啊，还不包括今天，这样看起来就有将近百点，这一波呢，从这个画面上哈，它的一个低点大概在快要靠近10200，到这个近期的一个高点大概是10415左右哈。这样子的一个区间大概是200多点，大概200多点，那我们的这个威力指标策略呢，它也拿了将近快要一半的一个空间下来，所以呢，各位你检视看看，如果说过去一个礼拜你没有赚钱，甚至是赔钱的话，那你真的应该要好好的挑选一个好的工具、好的指标，而且能够让你这个清楚明白，去了解这个指标怎么运用的。好，比如说呢我们的这个威力指标，来各位我们看一下画面的中间的位置。好，威力指标很简单。好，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上威力指标的部分中间呢就是零轴，这个黄线的零轴。好，它当它这个我们这个柱状体呢，这个当它从零以下翻到零轴之上，由负转正，它会变成红色的一个柱状体，这个力道呢翻红就偏多，那力道翻到这个零轴以下变成绿色柱状体的时候就偏空，当它进入这个黄线的部分呢，进入这个上下各有一条黄线，那个就是超涨超跌警戒区，当它从警戒区呢反转回来就是观望，所以力道翻红就偏多，力道翻绿就偏空，再见黄线就观望，你只要记住这简单的口诀，然后纪律化的去操作它，各位赚钱呢其实也没有那么的困难，当然我们的这个指标的部分它一定也是怎么样有赚有赔，但是交易就是怎么样，在行情趋势发动的时候，你要能够拿到这个行情的这个趋势段的一个比较好做的这个部分，
好，那当然它在盘整的时候，它也有可能会怎么样？因为这个扣底的现象，它也有可能会有亏损的一个情形啊。但是你看，威力哥都是啊非常老实的，把每一笔好的一个交易的过程，把它揭示出来给各位看。好，威力哥的东西哦，我们不能说是市场最优秀，好，但是呢，威力哥非常重视的一点，我的策略、我的指标、我的整个控盘系统要非常的稳定。要清楚明了，让投资人可以知道怎么样去运用它。好，而且最重要的是一定要有停损，好，一定要有停损，而且要有双停损。好，尤其是在程式交易这一个部分，好，要随时呢去留意这市场可能突发的一些异常的事况，好，不要让投资人呢造成重大的损失。好，有没有看过一个广告？先讲究不伤身体，早再讲究效果。好，那我们的策略就是这样。我们在稳定之中追求成长，好，就比如过去这一个礼拜，好的一个状况，大家在那边唉声叹气说，哎，好像也不是那么好做哈，就除了礼拜这一根红棒以外，好像也不是那么的好做，啊，那我也要问各位哈，这个礼拜你到底赚到了没有？如果没有，记得哈，威力指标，好，简单清楚好用。好，这个礼拜你看，好，这个礼拜到目前为止录影这个时间将近百点，好，将近百点。好，紧接着呢，我们要节目的后段跟各位谈的是这一个国际市场的部分。好，那国际市场呢，就如同我刚刚所说的啊，最主要呢，美国的一个转弱啊，是受到这一个川普跟习近平的哈，那可以看到美方现在的这个身段啊，摆得很高。好，那他也川普也明确表示说，如果这个贸易谈判的条件不顺他的意啊，他宁可不签。各位你要留意哦，哈，你要留意，这其实不是一个好的消息哈，这对于美方之前所讲的什么贸易谈判进展顺利这样的一个言辞来讲，其实是一个很大的骗局哈。对于一个国家领导人这种状况来说，其实他不是一个好现象啊，所以各位你要做好心理的准备。如果你在这个位置，刚刚威力哥已经讲日线的这个地方已经算是一个高档啊，这边是一个投机的买盘持续在往上高。如果你要追多，请善用避险的工具。好，如果你不避险，那就不要怪威力哥没有提醒你啊。在这个地方呢，一再提醒各位居高思维。再次提醒各位居高思维。好了，我们紧接着来看一下全球重要的一些市场讯息。好，当然要大家焦点上比较需要注意的，可能呢还是在于这个英国脱欧。好，英国脱欧呢已经确定了，他们的一个国会投票呢已经确定要延期。啊，紧接着就是要跟欧盟去争取延期。啊，那英国首相呢也试着在提更多的一些提案，想要在国会通过。好，但是至少到目前为止硬脱欧的状况应该是不会发生。好，所以这个风险因素呢也稍微的一个降低啦齁。那今天呢另外一个比较重要的事情就是日本。日本央行呢要调整它的要公布它的一个利率决议齁。那市场预期呢，日本应该还是会持续货币宽松，因为它最近一季的这个通货膨胀率太低齁，连 1% 都不到齁，所以在这个地方呢可以预期日本央行应该还是会持续它的一个货币宽松政策。那它会造成什么效果？货币宽松呢持续实施就有利于股市齁，所以你可以看到其实早盘的日经啊，早上那个时间点呢，日经其实有点相对强哈，有点相对强，所以短线呢，日经还是很有机会反映这个日本央行升息的事情呢，啊，持续的在走强。好，那我们今天的整个微球影的节目呢，啊，就暂时到这边。好，那今天呢，也非常感谢您的收看，请记得，如果你没有一个好的工具，如果你过去一个礼拜，好，不但没有赚钱还亏损的话，请不要吝啬加入威力哥的 FB 跟 LINE@。好，那我们节目就到这边，祝您操作顺利，获利满满，感谢您的收看。